国好声音2022的首播时间和浪姐3的收官时间相撞，尽管请到了刘德华担任好声音见证官，但依然影响了其热度。本以为浪姐3收官后，好声音2022能迎来机会，但没想到芒果又趁热打铁开播了 P 歌2这档常青综艺实彩。但该节目自有其稳定的受众群体，可能难成爆款，但每年开播都不缺热度。好声音2022已经开播了4期，再有大概2期内容，盲选赛段就会正式收官，节目将迎来更为激烈的导师混战赛段。但是现在有一个尴尬的问题，虽然李克勤战队整体实力最强，但如果说哪位学员大概率能夺冠，能再让李克勤成为冠军导师，还真不好说。相较于去年有唱功、有颜值、有市场的5颗月来说，在今年的好声音2022中，不仅李克勤战队没有这样的黑马选手，李荣浩、梁静茹和廖昌永战队都没有。但比赛终究是比赛，冠军终究是要诞生的。而目前李荣浩、李克勤和廖昌永战队都有可能夺冠的选手，其中2人有明星脸，1人有明星嗓。蔡子一是好声音2022的第1位4转选手，初一亮相就因为高颜值广受关注，被视为是本季夺冠的大热门。从公开资料来看，蔡子一是嘉行传媒旗下嘉行新月的艺人，背靠这样一棵大树，他很可能是李荣浩战队的冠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上一位被大众熟知的嘉行新月的艺人，是前限定女团硬糖少女303的王艺瑾。不得不说，嘉行新月的选人眼光还是不错的。蔡子颖虽然有夺冠的可能，但是她身上的优缺点很明显。此外，蔡子一的长相属于清新风格，如果选歌得当，容易得到专业评委和大众评审的投票。但是蔡子一的缺点也很明显，因为她的唱功其实并没有那么强。当初之所以能得到4转，一来是因为选歌的优势，二来是因为高颜值加不错的唱功加4转3个因素的叠加，能帮助首期节目打出名声。蔡子颖目前还没有接受过 PK， 而且比着猜后面想进入李荣浩战队的学员大概也不会选择 PK 蔡子一，因为他们知道李荣浩会偏爱他，就像去年李克勤战队的5颗月一样。蔡子一之后，梁玉莹是好声音2022第2位4转选手，他们俩是目前唯2获得4转的选手。凭借一首小众歌曲《十面如烟》，不仅梁玉莹受到了更多关注，连带这首歌也在音乐平台火了起来。郁可唯版本更好听，还是唐汉霄版本更好听，也成为了网友们争相讨论的话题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梁玉莹登场后，不少观众都发现她的长相酷似天后梅艳芳，但好在除了部分观众外，当事人和包括李克勤在内的导师都没提及这一点，也算是对天后的尊敬。相较于蔡子一，梁玉莹的优缺点同样明显，而且和蔡子一是相反的。有着很多年唱歌经验的梁玉莹，唱功无疑非常强，否则不会得到4转，甚至一向不太选择能唱大歌的李荣浩，都被她的实力折服了。所以单纯从唱功上来说，尽管李克勤战队都是强者，但梁玉莹是最有望成为队内冠军的，也有很大希望冲击本年度的总冠军，实现李克勤的卫冕之梦。但是梁玉莹的颜值是不如蔡子颖的，而且中国好声音近几年似乎越来越重视冠军的颜值，比如前年的单依纯和去年的5颗月，因为有高颜值的加持，更容易被推向市场。好声音2022前期，廖昌永备受冷落，多次转身未能收获1位学员，直到彭中豪的出现，而且后者还是纠结了一番后才选择的廖昌永。但这并不影响廖昌永对彭中豪的喜爱，尤其是面临选择彭中豪还是范本同时，廖昌永毅然决然选择了彭中豪，理由是彭中豪是第1个选择他的学员。彭中豪盲选赛段的选曲是台北车站，但是他的声音一出来就被弹幕网友说神似李健。但有意思的是，在场的4位专业导师应该有人能听出来，但并没有人提及这个问题，不禁再次让网友们想到那个猜测：单依纯夺冠后没有签约梦想强音，所以中国好声音节目组和李健有了间隙。对于部分弹幕网友认为彭中豪声音神似李健这件事，另外一部分网友认为大可不必，夸彭中豪就夸彭中豪，不要带上李健。但其实这个说法反而不合适，毕竟夸彭中豪声音神似李健的说法，并没有提及任何李健的不好，没必要太敏感。先是放弃了实力派姚雨生，之后可能还会放弃范本同，这也是为什么本文没提到梁静茹战队有可能夺冠的学员的原因。